各位同学好，我们今天要看的课程内容呢是半年半第三册第三单元的 vocabulary。The title is A Busy Morning. First, let's listen to the new words. 好，请大家可以翻开 page 144 144页。Unit 3 Vocabulary. Someone. Break.Do the dishes. Pack. Past. Leave. Quarter. Even. Remember. Feed. Pet. Sweep. Floor. Fix. Drawer. Mop. Stairs. Light. Window.Draw, hang, close, terrible, experience, sound, shape, move, laugh, scared, find, think, dream, however, take it easy, cool down.Okay, now please turn to page 46. 好，接下来请同学翻到我们四十六页，请同学记一下 main words. Pages 46 and 47. Theme words. A busy morning. These people were very busy at 7 a.m. yesterday.1. Feed the pet. 2. Sweep the floor. Okay, let's move on. 3. Fix the drawer. 4. Mop the stairs. 5. Take out the trash. And here's more. 6. Wipe the windows. 7. Dry the hair. 8.Hang the clothes. Okay, now it's time for exercise. Think about the questions for 20 seconds. 同学思考一下二十秒。Okay, time is up. 好，同学，我们来解释一下。我们第一个，因为 pet 是宠物嘛，所以我们动词呢是 feed。好，那我们是进行式嘛，过去进行式，所以要加上 ing。Okay, number two， 关键词还是最后的 stairs。Stairs 我们应用。刚刚听到的动词呢，应该是 mopping 这个字。那比较特别的是 mop， 它要同步一个 p。Okay, number three, hair。我们刚刚想到看到的动词呢，当中一个是 dry。Okay, so it's drying。在弄干头发，也许是吹干头发。Number four, trash。Okay, 我们还有一个 out， 所以 taking 到垃圾。Make sure you have the correct answers。好，同学呢，我们往下看。Do you have all the correct answers？ 好，这是think words yes 的答案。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根据 unit three。但是呢，我挑了一些，老师认为比较重要的词汇呢，跟同学，解释一下。好 ，someone 呢，它有一个同义字是 somebody， 我们课本都已经帮同学标注好了。然后最主要的是，作为主词呢，它是我们所谓的第三人称单数的主词，所以动词呢。现在简单使用三单。
不知名不需要讲清楚身份的对象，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字了。Maybe you can ask somebody else. 你问别人。好，接下来是动词。我们今天的单字解释呢，会包括这个单元，不规则动词的部分，像 break 就是其中之一。当作动词的字义呢，请同学参考。那我们的过去式，同学 ，do you see it here? Broke 过去式。然后我们那一个字呢，也是这个单元的单词 half 的复数，它的单数呢是 half， 可以比较一下。OK， 我们刚刚讲过动词的不规则过去式，这个请参考一下。这个倒霉的男子摔断了胳膊。Broke his arm. Okay. 好，更多的片语例句呢，请参考。那 break 另外一个常见的解释是休息，就是当作名词的用法。所以同学可以看一下，我们一般讲这个 break 就是休息一下。如果你是去洗手间的话，你可以 say let's take a bathroom break。如果上班族下午有午茶时间 ，they take a coffee break， 以此类推。好，例句呢，请参考 someone broke the window。Someone 它是第三人称单数的主词 ，break 过去式是 broke。Can you do the dishes? Do you guys do the dishes at home? 同学在家会洗碗吗？通常洗碗呢，同学可能会用中文去想说这个 do 可不可以用 wash， 是可以的。但我们课本教的是 do the dishes， 两者皆可。Dish 是可数的名词，我们在片语当中用的是复数 dishes。这个请参考中国菜也可以讲 Chinese dishes。Side dish 配菜。好，这个妈妈，同学会觉得要求太多吗 ？Four times a week， 一周四次吗？那我刚刚说过了，这个 do 呢，同学你也可以用 wash 来代替。Wash the dishes. 好 ，have 我们刚有遇到，我们这单元呢有教一半，也有教四分之一。只吃了一半。我们通常在使用这个单词的时候，都是 have 加名词 have of something， 我吃了四分东西的一半。And have for this training. 这个跟我刚刚看到的例句很像。然后 have 刚刚又看到的是它的复数哦。把 have 改成 ves haves， 句子是一半。She wants to eat a half of it.好 ，past， 好，这个字，我觉得会让同学最担心的是它的这么多个词类啊，它可以当介系词，可以当副词，可以当形容词，也可以当名词啊，这么多的字义。同学请记住，英文基本上单词都是名词多音，然后呢，多词类也很常见。好，我们先看一下，那这边 five past twelve， 这里呢是一个介系词的用法，所以五分。这单元刚刚说过会教 half， 会教四分之一 quarter， 基本上主要用在时间的表达。
五分过了十二点，所以十二点五分。OK， 接下来呢 ，walk past。好，这个 past， 当介系词副词的时候有经过的意思嘛？那这个后面没有加经过什么地方，所以我们可以说它是个副词 ，walk past。再看一下 from past experience 从过去的经验，所以这个 past 在这个例句中它是形容词的用法，后面加个名词。那 experience 待会我们也会看到，它也是我们这个单元的单字哦。好 ，live， 好，不规则变化的动词。然后我们看到的这个是现在简单式 ，it at 6 o'clock， 六点钟发车。好，过去式，来，请同学呢看一下这个 left， 它可以当动词 ，it 的过去式，它也可以是左边的。就刚提醒同学，英文单词基本上都是一字多义的，所以这个 live。的过去式呢，在这边我们过去时间用 left， 来封，会叫 in time， 这是北漂了。所以我们往下看，再另外一个动词的意思呢是遗留，把雨伞放在车上 ，left， sometimes。Some people left their glasses on the bus. 有时候公车上还会有人掉眼镜。Or someone left their cell phones on the bus. 公车上也会有人掉手机。这个意思呢，我们用 leave 来表达遗留的意思。OK， 我们的 past 在时间的表达部分呢？是作为一个介系词来使用的。那这边的 live 因为在 to 的后面，应该是原形。quarter 我们刚刚已经遇到的字，四分之一，如果是时间的话呢，同学，如果你把这个想象成是时间的话，应该可以知道它指的是呢 15 minutes 啊，15分钟 quarter。四分之一。那时间的表达部分，同学可以关注最下方的 at quarter past ten， 十五分钟过了十点，所以十点十五分。好，这个一小时的四分之一，所以 means 15 minutes。A quarter of an hour for Susan。那这个 quarter of an hour 已经解释过了，它就是十五分钟。Three quarters of the globe， 四分之三的说法 ，three quarters of something。一半的话，我们刚刚已经讲过，用 half 就可以。好 ，fade 它也是不规则变化的动词哦，出现的时候请同学关注一下。那这个是现在简单式哦 ，my sister walks and faces our dog， 喂我们的狗。还记得刚刚我们有做一个练习吗？喂宠物，当初我们就是用 feed 这个动词 ，feeding the dog。好，不规则的动词过去式出现了，在这边。我们同学在念的时候呢，注意它的发音也有改变了。原型呢，我们念 feed， 过去式要念成 fed。好，这边是 fed some fish， 就买 cat。同学可以看一下过去式的部分。然后这边也是 fed us with great good food， 招待我们吃好吃的。注意它的过去式。好，这是另外一个，其实它也可以当名词，当动词的话，它仍然是不规则的过去式。
这个是现在时呢 ，students sweep the floor after class。没干净的学生应该都会这么做的。好，过去时出现了，我们关注一下，在这边，注意一下发音的改变。原来的原形动词是 sweep， 那过去式呢就会变成 swept。那这个是现在进行时 sweeping。那扫地的扫把、扫帚呢，其实英文就叫 sweep， 可以当名词来使用。好，例句请参考。Mop。好，这里呢，我们看到它可以当动词拖地啊，当名词呢就是拖地的工具，拖把。那 mop 基本上它是规则变化的动词，但是呢，注意，刚刚我们填答呢，其实也有用过这个词 mop， 一个重复一个 p 加 ing， 过去式呢也是先加一个 p， 重复 p 再加 ed。例句呢，请参考。好嘛，当名词我们刚刚说过是拖把的意思啊，像sweep， 当名词呢可以指扫把。好 ，stairs， 啊 ，stair 是指楼梯的一阶哦，我看一下说明，但是楼梯不会只有一阶啦，所以一般我们都用复数 ，stairs。好 ，mark 过去式刚有说过了，重复 p 呢，再加 ed 啊，请参考。好 ，dry， 来，它也可以当动词，可以当形容词，形容词也许比较多同学已经认识了。dry my hair， 吹干头发，刚刚我们提到也有用到。好。先往下看，这边呢有出现动词的用法，也出现了形容词的用法，请参考一下。这个 dry very dry 是形容词。好 ，pen 它的过去式也是不规则哦。我们来看到了吗？它的过去式呢是 come， 所以这个过去式呢我们用 come。好，我们之前同学在课本上有学过电话用的，外卖电话这个可以认识一下 ，hang up and on the phone。然后这个 hang on 呢也是一样，电话用语我们还可以讲 hold on 也可以 ，hold on。好 ，cross， 请同学记得它是复数哦。其实字尾的 es 已经暗示同学它是复数，所以要搭配复数的动词。好，我这边呢说明一下动词的过去式呢 ，can 它可以用规则变化，也可以用我刚刚说的 HUNG 这个也可以。好 ，experience 可以当动词名词，名词是经验，动词是体验，我们刚刚有稍微提到这个词。那这个例句是否似曾相似呢？刚刚我们讲过的 past， 它在这边是当形容词 ，experience 经验，在这边是当名词。那当动词的话，experience 有体验、经历的意思。那目前我们看到的例句都是名词。那这一页的例句是动词了。规则变化，所以字尾呢，过去式加个 d 就可以了，因为它本来已经有 e。好，例句请参考。接着呢，我们可能就要跳到练习的部分了，因为我们课程的
时间呢有限。好，最后呢，用几个练习题来结束今天的课程。那请同学思考一下这三个题目，二十秒。好，看一下第一题呢，把重要的东西会放到什么地方呢？最好的答案是抽屉哦。然后第二个题目，我们关键呢是9:45，所以是差15分钟，10:00 ，quarter to ten。第三个题目，现在下大雨 ，when it cats and dogs。今天早上离开家的时候，离开家我们选这个 left， 然后我们来看一下答案喽。好，再请同学呢确认一下，我们还有三个题目，再请同学一样思考个20秒。Time's up。我们看一下第一个情境呢，想求救，但是呢声音出不来。So C is the answer. Number 5，妈妈昨天不在家，姐姐拖了地板，那我呢？地板最适合的应该是扫跟拖吧，就像我们打扫教室一样。So it's swept， 不规则的过去式。最后一题，我家有4个人，所以帮妈妈把蛋糕切成4等份哦，切成1/4，4/4。The answer is B. Okay, that's all for today. 希望同学今天的短暂课程呢有学到东西哦。我再确认一下答案。好，我们课程呢今天到此结束，下次再见，拜拜。